想象就是在山里，几百公斤甚至上吨重的相思木怎么往山下运？木马道本身它从山上这样下来，它是有大约2/1000的斜度，微微的倾斜。木头在雪橇般的木马上，底下是2-3尺宽的木轨道，这是木马道。人在木马前方，肩搭背带拖拉，真的拉得动。83岁谢老先生年轻时的工作，透过儿子重现。那个是一面走一面一直点。它走久了以后，这个木马道会产生2个微小的沟，然后你点油的作用就是让木材跟木材交接的地方它能轻，才能把木材带动。第二张。动作重要，要特别声音。这个动作很重要，要特别小心，要特别声音。如果油点太多会怎样？会飞马。客家乡亲在山林里的谋生术，不得不佩服的智慧。单肩拖拉，单手补油，脚底下也没闲着。穿草鞋作用就是说，把这个泥沙踢起来，撒在这个沟上面。你泥沙碰到木板的话，它会变成滑，会粗糙的，还不会飞马。透过一回早已汗流浃背，父亲曾告诉谢玉成，这危险的工作绝对不要再做。儿子却想透过走入历史的老行业，让年轻人体验什么是赚辛苦钱。我们的长辈他们当初为了生活，想尽办法，就是要把这个原木偷下来卖，求生活只好想尽办法用劳力换取财路。记录客家先民大半辈子辛劳的传统，成了水里的观光卖点。谢玉成铺设的木马道，也是他与父亲走向彼此的通道。上课喽！一直通作動重要，愛貼合聲音；一直通作動重要，愛貼合聲音。谢谢宗仪老师。